妈。嗯。够吗？要不再来一瓶？够够够。方宁，其实妈挺喜欢你的。虽然你有些跟我们不同，但你还是那么努力地靠近我们。哎呀，我毕竟是个当妈的，有些话呢，我没法去说。你去找林蕊谈谈，让她去德国吧。啊？你看，她果然没跟你说，她也没跟我说，是我上次碰见了罗教授，我才知道这件事的。哎呦，他这么瞒着我们，我猜他是不是因为你公司的事？他又没法跟你说，不是，我是担心呢，他这个张不开这个嘴，所以就错过了这个机会。这么多年来，他那么努力，他就是为了去德国。他是我的儿子，我比较了解他。林睿这个孩子呢，把家人看得比任何事情都重要。何况你现在又是这个情况，他不可能把你撇下一个人走。哎呦，我不想干涉你们，我甚至我不想，我怕影响你们的情感。我是想呢，就是想，你能不能再找个时间跟他好好聊聊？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你该不会是洪博？你告诉我，林睿是不是已经接到德国研究所录取通知了？我觉得这事儿过去了，你就别找他说了吧。所以林睿他真的拒绝了。林睿他一直其实就在犹豫，因为你这事儿到底要不要去，所以最后跟那边协商了之后就改成视频面试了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面试当天谈到一半就走了，所以到后来这事儿也就没戏了呗。你知道他面试的那天是周几吗？周五吧。还怎么出去找工作啊？你说都怪陆芳宁，如果不是他逞什么强，就让公司垫钱赔款，能把陆明整成这个样子吗？还有那什么英菲尼特，前期铺的那么大，增加了陆明多少资金压力啊？哎，可是小陆总也不想的，他不想，他手上有股份当然无所谓啊，再怎么样都不会饿死。哼，这种人最可恨了，就只管自个儿想干嘛干嘛，完全不顾别人死活，好吧？怎么回事？怎么会突然裁人呢？组长不会裁我吧？我还有25年房贷没还呢。对呀，我上个月刚把钱给家里寄回去。怎么回事？突然之间就裁人啊？你不会裁我吧？哎呀，你们不要再问了，我自己都不知道我自己会不会被裁。不是，没有，我这种情况我怎么办呀？我怎么跟家里交代呀？高总，经过这次裁员，公司顺利度过了品牌危机，但营业额同比还是降低了30%。您看，下个季度的计划要不要重新制定一下？高二凡。今天的会议就到这儿，散会。好，再见。
Infinity 还不够，你还裁员，拆分各个部门，你到底要做到什么程度你才满意啊？资产重组，砍掉产能低效的部门，很合理的商业手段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这样会毁了上千员工的生活，他们跟我们之间恩怨毫无关系。怎么，想当英雄，想救他们？好啊，我给你个机会，卖掉你们陆家全部的股份，自动退出陆明。我呢，或许会大发慈悲，心软一点，为你们谈一个好一点的价格。我一定会守住陆明。多待一天，我就多砍掉陆明的一个部门。高尔凡，我就是要让你眼睁睁的看着。到底有多少人因为你的自私而受到伤害？第一个就是林瑞。我知道，他放弃了去德国研究所的机会，应该是因为你。你知道，放弃了这一次，这辈子基本不会再有第二次。陆芳，你应该清楚，去德国对林瑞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。你也应当清楚。他为此到底付出了多少努力？但就是因为你逼他结婚，影响他的事业，把自己想要的一切全都强加给他。这次是林睿，上次是你抢，你到底还想害死多少人？哎，我特别好奇，想问问到底跟以前有什么不一样？没有，你永远都是那么的自私。幼稚下去了。姐，能不能回来给我过生日啊？求你了。11点，在我们常去的那个公园见。你脸色怎么这么差？病了？爸，对不起。啊？其实，姐姐的事情不怪你的。这些年，我也不是真的恨你，我恨的人是我自己。你怎么了？那时候我过生日，非要让姐姐回来，让你当场抓住她。我跟姐姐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会在这，其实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偷看了我的手机，但是我想让她留下来，所以我骗了你们所有人，连累姐姐的人不是你。
不是的，真的不是。即便你不说，你以为我就找不着他吗？啊？不是宁宁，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今天要跟我说这些，但是这件事情真的不是你的错，真的不是。如果真的说是谁的错的话，是爸爸。不是的，爸，是我的错。爸，是我自私，我幼稚。爸，是我害死了姐姐。不是你的错，不是这样的，是我的错，是我幼稚。这是个意外，就跟你没有关系，是我害死了姐姐。真的是老了，我这段时间我自己在这儿，我想了好多事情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以你姐姐为荣，我希望她是我的接班人，努力的培养她，她也很听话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后来会发生这么多事情，我也努力在想，我很长时间我想不明白，后来我又把希望寄托在你身上。玲玲，你真的已经做得很好了，真的很好了的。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还在要求你。其实我有时候想，我就是我的潜意识当中，我是想把所有对你姐姐的爱都给在你身上。所以我希望帮你找一个好的男人嫁了，然后有孩子。我希望你可以幸福。那就一切都做了之后，我突然发现你离我很远，真的近在咫尺。但是我觉得。我真的够不到的。其实想想，你们姐弟三个最应该羡慕的是小姐，她活的是那么纯粹，那么干净，她就一心想做她自己想做的事情，不管别人怎么说。可是现在看看你们幸福吗？我一直把我认为的幸福强加在你们身上。我知道你们不明白，但是我相信你们有一天会明白。而是幸福了，没有，不，明娘，所以这一切都是爸爸的错，是爸爸对不起你们。如果你现在觉得累了，就算了，不干了，没有什么了不起的。爸爸也老了，也不想挣了，去做自己想做的事吧，去过自己认为幸福的生活。只要你幸福，就去。
小叔叔，嗯，我和爸已经决定让出陆明所有的股份，但是你的那份可以留下，毕竟他的目标不是你。不用，我和大哥还有你，我们三个人始终是共进退的嘛。谢谢你，小叔叔。你以前可从来没有对我这么客气过啊。哦，对了，我之前记得你说有一个在德国学医的朋友。嗯，怎么了？可能要麻烦他一下了。林睿为了我，放弃了去德国的机会。我不想他为我牺牲，这是他一直以来的理想。你之前不还总怀疑林睿对我的感情吗？现在不用怀疑啦，虽然是以这样的方式。小叔叔，其实我有很多很多关于你美好的回忆，我特别的幸福。但是，我不希望有一天，我会害怕回忆他们。